有些小朋友啊，咳嗽的时候，我们要怎样注意咳嗽的礼节跟注意事项呢？小朋友知道吗？如果你有口罩，要先戴口罩，然后如果没有口罩，我们就要拿卫生纸粘住口鼻，不要让你的飞沫散出来啊！如果连卫生纸都没有怎么办？那就是要用袖子。我们就请一位小朋友来做个正确的示范。当你没有口罩，那我们就要拿一张卫生纸，拿好卫生纸，然后捂住鼻子还有嘴巴，收起来之后呢，好就可以丢入垃圾桶了。咳嗽呢要记得捂嘴巴、戴口罩、洗手。小朋友都知道了吗？知道。